大家好，又係一則法庭新聞重點嘅時間。今個星期較受關注嘅係前民陣副召集人黃岸然喺宏福苑火災後被警方邀請助查。黃岸然事後喺網上披露受查詳情，更被揭有散佈具煽動意圖片段，遭警方國安處首次引用維護國家安全條例下嘅妨害調查危害國家安全罪檢控。另外一名持雙程證女子被揭發以虛假學歷申請高才通來港，判處簽保守行為2年。首先係前民陣副召集人兼時事評論人黃岸然，原名黃國安。佢大埔宏福苑大火之後，而有不良發布，被警方邀請協助調查。及後佢喺 YouTube 披露會面時曾經受查詢嘅詳情，再被揭發多個月嚟散佈具煽動意圖嘅片段，遭國安處首次引用俗稱23條嘅維護國家安全條例下妨害調查危害國家安全罪落案起訴。案件日前喺西九龍裁判法院首次提堂，國安法指定法官總裁判官蘇惠德回應控方要求，申請押後案件至明年1月20號再訊，待警方進一步調查。包括檢視被告喺社交平台發布嘅2400條影片、15個數碼裝置等。被告冇律師代表，自行申請保釋，被拒，需還押候訊。36歲持雙程證女子，涉於舊年申請高才通來港時，訛稱2011年持有蒙納士大學商業學士學位同相關留學生證明，入境處遂批出入境許可，准以香港居民身份逗留本港。及後入境處發現相關簽證記錄屬於另一人。被告今年5月再入境香港時被捕，被控一項為取得入境證而作出虛假陳述罪。日前喺沙田裁判法院再提堂，控辯雙方達成共識，以簽保守行為處理本案。處理主任裁判官鄭紀航下令被告以2000蚊簽保守行為2年。另外，將軍澳日出康城第一期首都一個單位，2023年5月底揭發有業主擅自拆除部分主力牆，以打通房間。單位業主被屋宇署按建築物條例票控。案件日前喺觀塘裁判法院完成結案陳詞，控辯雙方同意喺法律層面上，控方需證明被告知悉被拆嘅牆係主力牆，唯就事實層面而言，辯方爭議被告對拆主力牆一事係咪知情。裁判官將案件押後至本月29號裁決。3名女童聲稱事主唱我做雞，我好嬲，佢攬我條仔，故對1名17歲少女施以襲擊。案發喺今年10月，女童黨喺旺角金雞廣場殘廁內多次掌摑及毆打1名少女，少女頭部更被大力推撞埋牆壁。3女童早前承認襲擊致造成身體傷害罪，其中16歲被告日前喺西九龍裁判法院判刑。裁判官斥被告唔珍惜法庭給予嘅機會，謊稱有毒癮，但檢驗證明並非事實。被告唔願接受12個月住宿式規管，感化亦都未能將被告帶返正軌，決定將女被告判入更新中心。38歲的士司機涉接載乘客嘅時候，被指兜路發生爭執，更喺打開車門下折返出發點，被控5項，包括不小心駕駛同冇展示的士司機證等罪。案件日前於沙田裁判法院開審，經控辯雙方商討後，同意以認罪協商處理。的士司機承認不小心駕駛等4項傳票罪，裁判官判處罰款4300蚊，冇展示的士司機證傳票罪則獲撤銷。今個禮拜嘅法庭重點新聞講到呢度，下周再會。